为啥不想看呢？你刚看人家看的不是可提劲吗？啊！哇塞，真好看！弄啥呀你鬼鬼祟祟啊！差点被母老虎发现，躲着看。我勒个天哪！看这身材啊，比俺家媳妇好看多了。哎呀，完了！俺家那就是个猪，哎，我光想打他，真是啊！天哪，太好看了！我勒个天哪！你先走！哎呀，下雨！下雨啊！下雨又过来，都过来啊！看比我好看啊！谁是母老虎？把老子搁这看的是不是？我说你鬼鬼祟祟搁这干啥？你成天老弄啊！大早上起来啥也不干，就搁这看美女。我搁这给你看衣服呀，我着衣服真好看，你穿上指定漂亮，媳妇儿。漂亮吧？嗯。人家穿上性感，我穿上你觉得好看不好看？你穿上也好看。好看吧？肯定好看。那就中了，正好我也有一件啊！我现在呀，我就穿上给你看。人家不是会扭，我也给你扭一个，走。我不，哎呀，我不。哎，老公有眼光了，走。哎呀，走。我不看呢，我不看呢。好、哦。哎呦妈呀，你啥东西啊？好看吗？他妈的跟大蟒蛇一样。什么也是大蟒蛇。啊！你看人家跳，人家跳津津有味。你不是想给我看这身衣裳呢？我有啊，来。这啥东西啊？过来，我坐着，看着我给你跳啊！我比你跳的更美。我求你别跳，中不中？再给我甩一句，再给我甩一句。滚你过来，我看着我，我笑啊！鼓掌，加油，这不这啊？就刚刚那种兴奋劲儿，开始啊！你干啥呀？啊？不想看。为啥不想看呢？你刚看人家看的不是可提劲吗？啊？你看看我穿这不好看吗？啊？你看。你干啥呀？好看不好看？不好。再我说呀。好看。啊、刚刚看人家啊，又是兴奋的啊，又是鼓掌的啊，看的那么美。你今儿啊，我跟你说，你看也得看，不看也得看。我叫人家知道，恁媳妇儿我不比人家差。我看着，好，我看着啊，我鼓掌，听见吗？啊，听见。我不想看。你为啥不想看呢？我恶心。你看恶心的，你刚看人家看都没，你我。